同学们大家好，这一节课我们来学习定点数与浮点数。那么什么是定点数，什么是浮点数，计算机又是怎么样来保存我们的数据的呢？我们这节课再来学习。这一节课的内容呢分成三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我们需要了解定点数的表示方法，接着我们来了解浮点数的表示方法，接着第三个部分内容呢，我们将会把这个定点数和浮点数做一个对比。首先来看第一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定点数的表示方法。那么什么是定点数呢？其实定点数的定义非常简单，就是小数点固定在某个位置的数，就称之为定点数。那么定点数的表示方法呢有两种，第一种是把这个小数点默认的放到这个符号位与这个数字位之间，而第二种呢就是把这个小数点放到数值位的最后面。前面的这种方法我们通常用它来表示纯小数，而后面的这种方法呢通常用于表达纯整数。那么在这里面可能大家都会有个疑问了，那如果我想要表达的数字不是纯小数也不是纯整数，这个时候怎么办呢？这个时候我们就必须的乘以一个比例因子以满足定点数的保存形式。什么意思？举个例子，比如说数值为 0.10111 的话，那么符号位就是 0, 而数值位就是 1011, 默认的这个小数点就是位于符号位和这个数值位之间，而这个小数点呢是不用表示出来的。同样的，对于数值负的 0.10111 呢，它的符号位是 1, 而这个数值位是 1011, 默认的这个小数点是位于符号位和这个数字位之间的。接着对于纯整数呢也是同样的表示方法，符号位 0, 数值位 1011, 而对于这个负的1011的话，其实表示方法也一样，符号位为 1, 而这个数值位为 1011, 那么这个时候呢小数点默认的是位于数值位的最后面，也就是这块地方。那么对于不是纯整数或者不是纯小数的怎么办呢？这个时候就需要乘以一个比例因子，比如说这个 10.01 和这个 101.1, 那么对于 10.01 呢就需要把小数点左移两位或者右移两位，以满足纯小数的表达方法或者满足纯整数的表达方法。同样的，对于这个 101.1 呢也需要左移几位或者右移几位来满足这样子的一个表达方法。所以在这里面如果不是纯小数或者不是纯整数的话，就需要乘以一个比例因子以满足定点数的保存格式。好的，那么这样子呢我们就学习了定点数的表达方法，主要有两种，纯小数的表达形式或者纯整数的表达形式，非常简单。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学习第二个部分的内容，第二个部分浮点数的表示方法。那么为什么有了定点数之后我们还需要学习浮点数呢？为什么呢？其实是因为计算机处理的很大程度上并不是纯小数或者纯整数。第二点就是有时候呢这个数据的范围很大，用定点数难以表达这么大的数据，并且定点数呢也不够灵活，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还需要学习浮点数的表示方法。那么对于浮点数呢也是比较重要的内容，所以在浮点数的表示方法里面我们将会学习三点的内容。第一点是我们需要了解浮点数的表达形式，第二点呢我们需要了解浮点数的表示范围，第三点呢我们需要了解浮点数的规格化。我们先来学习浮点数的表示形式。那么为了了解浮点数的表示形式，我们先来回顾一下我们小学的时候学过的科学计数法。科学计数法，那么对于这个12345000000的数，如果使用科学计数法来计数的话，那么就等于 1.2345 乘以10的11次方。那么在这里面呢 ,1.2345 表示的是尾数，而这个10呢表示的是奇数，还有就是这个11表示的就是阶码。那么在浮点数的表示格式里面呢，同样的有尾数、奇数和阶码这三个概念。
而对于这个任意的浮点数 n 呢，都可以表达为 x 乘以 r 的 z 次方这样子的格式。其中呢 x 表示的是尾数，这个 r 呢表示的是奇数，而这个 z 呢表示的就是阶码。那么如果一个浮点数在计算机里面存储的话，大概是这个样子的，分为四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这个阶码的符号位，第二个部分是这个阶码的数值位，第三个部分是尾数的符号位，第四个部分是尾数的数值位。那么这个阶码呢，可能是正的，可能是负的，所以说在这里面需要存储一个符号位。对于尾数呢，也是一样的，有正有负，所以在这里面也需要存储尾数的符号位。那么在这里面呢，对于这个浮点数的尾数也是有着一定的要求的，这就是要求尾数必须使用存小数。接下来我们来看两个例子。首先呢，对于任意的一个浮点数 n 呢，都是等于这个 x 乘以 r 的 z 次方。那么对于二进制数 11.0101 的话，就可以表示为 0.110101 乘以2的10次方，同时也可以表示为 0.0110101 乘以2的11次方。那么不管是 0.11 或者是 0.0101，都是满足前面要求的尾数必须是存小数的这个要求的。那么这两个数在计算机里面怎么存储呢？其实是这样子存储的，分为四个部分，包括这个阶码的符号位、阶码的数值位、尾数的符号位以及尾数的数值位。我们首先来看这个阶码。那么对于阶码10呢，它的符号位肯定就是0了，而这个阶码的数值位呢就是10。接着我们再来看这个尾数，那么尾数是正的，所以尾数的符号位也是0。而对于这个尾数的数值位呢，我们就把这个尾数的数值位直接拷贝下来，110101110101。而这里面要求这个尾数的数值位是8位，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往后面添加两个0。接着我们再把这个第二个数也填写进来，那么对于阶码正的，所以符号位是0，数值位11，尾数的符号位是0，最后再把这个尾数填写进来，01101101，那么这个时候不满足8位，所以在这里面往后面添加一个0，那么这样子呢，就可以完成这两个浮点数的存储了。了解了浮点数的表示格式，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二点的内容。第二点是这个浮点数的表示范围，而对于这个浮点数的表示范围，我们需要考虑两个部分的数据，分别是这个阶码的数值以及这个尾数的数值。那么在这里面呢，为了方便理解，我们假设阶码的数值有 m 位，尾数的数值有 n 位。那么对于任意一个浮点数呢，这个阶码所能表示的最大值呢，就等于2的 m 次方减1。什么时候是这个阶码的最大值呢？假设阶码有4位，那么这4位全是1的时候，就是阶码所能表示的最大值。那么这个时候全是1的话，假设有4位全是1的话，那么最大值就是15，那么阶码的最大值就是等于2的 m 次方减1，也就是2的4次方减1等于15。所以这个时候如果我们把这个符号给考虑上去的话，那么阶码所能表示的范围呢，就等于负的2的 m 次方减1到这个2的 m 次方减1。那么假设这个 m 是4的话，那么就等于负的15到15这个区间。除了考虑这个阶码，我们还需要考虑这个尾数。那么这个尾数呢，前面也介绍过了，尾数它要求是存小数的，所以这个尾数所能表示的绝对值最大值呢，就等于1减去2的负 n 次方。什么时候是这个尾数所能表示的最大值呢？那就是尾数全是1的时候，就是这个最大值。同样的，我们可以求出尾数所能表示的最小值，那么尾数所能表示的最小值呢，就等于2的负 n 次方。那么什么时候尾数能够表示最小值呢？那就是尾数除了最后一位以外全是0，那么那个时候呢，表示的尾数就是最小值的。因此尾数所能表示的数据范围等于这个2的负 n 次方到这个1减去2的负 n 次方这个区间。如果我们再把这个尾数的符号位考虑进去的话，那么尾数所能表示的数据范围有两个部分，那么负数的部分呢，就是负的1减去2的负 n 次方到这个负的
2的负 n 次方，那么正数的范围呢就是2的负 n 次方到1减去2的负 n 次方。好的，那么在这里面我们就拥有了尾数所能表示的范围以及阶码所能表示的范围。那么我们在数轴里面演示这个浮点数的表示范围。首先对于这么一个数轴，中间呢是0，那么浮点数所能表示的最小数就是尾数的最小乘以阶码的最大，就是这个负的1减2的负 n 次方乘以2的阶码的最大，2的 m 次方减1。那么这个数呢就是浮点数所能表示的最小的数。接着最大的数，那么这个最大的数呢就是这个最小的数的绝对值了，这个非常容易理解。那么在数轴里面，绝对值最大的数我们已经表示出来了，那么绝对值最小的数等于什么呢？其实是等于这个2的负 n 次方乘以2的负 m 乘以2的负的2的 m 次方减1。尾数呢我们是取这个尾数所能表达的数据范围里面最小的一个数，而对于这个阶码呢我们取了这个阶码所能表示范围里面最小的一个数，所以这两个最小的数相乘呢就得到绝对值最小的数。有了这个正的，我们就很容易求出这个负的，等于负的2的负 n 次方乘以2的负的2的 m 次方减1。那么从这个数到这个数以及这个数到这个数之间呢，就是浮点数所能表达的数据范围，超过这个绝对值的最大范围的话，我们就称之为溢出，这里面的情况是上溢，而超过这个浮点数所能表示的最小的数的话，我们就称之为下溢。那么在这里面呢，有必要对这个上溢和下溢做一个简单的介绍。那么对于上溢呢，其实就是说这个数太大了，当然了这里面是指这个绝对值太大了，那么这个浮点数没有办法表示绝对值这么大的数，这个时候就称之为上溢。而什么是下溢呢？下溢的意思就是说这一个数的绝对值太小了，小到连这个浮点数都没有办法表示，那么这个时候呢就称之为下溢。好的，那么在这里面我们了解了浮点数的表示范围，我们再回到我们比较熟悉的概念，单精度浮点数、双精度浮点数。那么什么是这个单精度浮点数，什么是双精度浮点数呢？那么对单精度其实就是使用四个字节32位来表达的浮点数，我们称之为 float 型。而对于双精度的浮点数呢，其实是使用八个字节64位来表达的浮点数，那么这个时候就称之为 double 型了。那么相信同学们在理解了前面浮点数的表示范围，对于这个单精度浮点数以及这个双精度浮点数也能有一个更加深刻的理解了。了解了浮点数的表示范围，我们接下来就来学习浮点数的规格化。那么什么是这个浮点数的规格化呢？我们来回想一下科学计数法。那么科学计数法呢，就是为了简化一个大整数的表达而发明的一种计数法。比如说前面所介绍的这个数12345000000，就等于 1.2345 乘以10的11次方。那么在这里面，科学计数法对于这个尾数也是有着一定的要求的。比如说 0.12345 乘以10的12， 12.345 乘以10的10次方。那么这两个数的尾数呢都是不符合要求的，科学计数法要求尾数的范围位于1到10的这个半闭半开区间之间，那么这一个就是科学计数法对于尾数的要求。同样的，那么在浮点数里面也是有着相似的要求。那么浮点数对于这个尾数有什么要求呢？前面有一点我们已经介绍了，就是尾数它规定使用纯小数。那么其次呢，尾数要求这个最高位必须是1。什么意思？我们来看一个例子。比如说这个 11.0101， 那么就等于 0.110101 乘以2的10次方。那么下面的这几个都是不符合要求的表示方法。首先对于第一个 0.0110101 乘以2的11次方，那么在这里面因为最高位
尾数的最高位不是一，所以不符合规范。同样的，下面的这个数也是不符合规范。那么对于第三个表示方法呢， 1.10101 乘以2的一次方，那么这一个为什么不满足规范呢？因为这一个的尾数不是纯小数，所以这三个表示方法都不是规格化的浮点数表示方法。好的，那么接下来我们通过两个例子来理解这里面的内容。第一个例子，假设这个浮点数呢至长有16位，其中阶码为5位，这个尾数呢为11位，那么这个时候将十进制数128/13表示为二进制浮点数。首先我们把这个十进制数128/13使用这个重复相乘法得出它的原码，那么因为它是正数，所以原码等于反码等于补码，等于 0.00011011000。 这后面的三个零呢是为了满足这个尾数的要求而补上了三个零。接着我们将这个尾数给规格化，就是因为这个尾数最高位不是一，所以这个时候我们需要将这个尾数左移三位，那么这个时候就得到 0.11011000 乘以2的负一一次方。那么规格化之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浮点数存储到计算机里面了。首先我们来考虑这个浮点数的尾数，那么它的尾数呢就等于11010000000，同时它的尾数符号是0。接着我们再来考虑这个阶码，阶码的符号位是负的，所以阶码的符号位是1，阶码的数值位是0011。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得到了尾数、尾数符、阶符以及阶码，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数据存储到计算机里面了。那么这个时候就等于10011011010000000。那么这一个呢就是这一个浮点数在计算机里面的存储方法。可以看到这个阶码的符号位加上这个阶码的数值位呢一共有5位，而这个尾数的符号位加上尾数的数字位一共有11位。接着我们再来看第二个例子，假设这个浮点数至长还是16位，阶码还是5位，尾数还是11位，那么这个时候将十进制数负的54表示为二进制浮点数。同样的，我们先把这个原码给求出来，接着我们把它规格化，就等于负的 0.110110 乘以2的110次方。我们先来考虑这个尾数，那么对于这个尾数呢，我们先补充为10位的数据，接着我们求它的反码以及补码，把这个补码求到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确定它的符号是1了。接着我们再来考虑这个阶码，那么这个阶码呢阶符是0，因为它是正数，还有就是阶码的值等于0110。那么把这个尾数的补码、尾数符号、阶符以及阶码都求出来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些数据存储到计算机里面了。那么这个时候就得到存储的数据是0011010010100000。那么这个呢就是负的54在这个计算机里面的存储。好的，通过这两个例子我们就了解了浮点数的表示方法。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来看最后一个部分的内容，定点数与浮点数的对比。首先当这个定点数与浮点数位数相同的时候呢，浮点数所能表示的数据范围更大。接着当浮点数的尾数为规格化的小数时，浮点数所能表示的精度更高，这也是我们需要规格化的原因之一。还有就是浮点数的运算包含着阶码以及尾数，所以浮点数的运算相比这个定点数呢，运算起来的过程更加复杂。同时浮点数在数的表示范围、精度、溢出处理以及编程等方面均优于定点数，而定点数呢则在这个运算规则、运算速度以及硬件的成本上面优于这个浮点数。所以在现在的计算机里面大多数都是使用浮点数的，而这个定点数呢一般是使用在一些成本比较低的芯片里面。好的，最后总结一下这节课的主要内容，有三个部分，分别是定点数的表示方法、浮点数的表示方法以及定点数与浮点数的对比。当然了，在这里面重点是我们的浮点数的表示方法。
好的，那么这节课的内容呢，就到这里了。